5月上旬，我们零距离呢连续报道了有大量白色污水排入江宁区的百家湖。当时呢，相关部门调查的结果是，山田奶牛场的这个污水溢入到了雨水的管网，并要求牛奶厂进行整改。今天上午，大量的白色污水呢再一次出现在了江宁，将牛首山河边上的太平沟又变成了一条牛奶河。继续现场报道。今天早上，家住江宁区中国人家别墅小区的居民发现，小区外原本还算清澈的雨水沟一片浑浊，缓慢流动的河水中还有大量的白色杂质，并且伴随着刺鼻的气味。哎，就那个主要的白色就是那个小河里面，就是那半张那个河里面，经常有。这里是江宁区的太平泵站，那么昨天晚上8点钟左右，大量的白色液体在现在这块湖面上开始聚集，经过一夜的沉淀，并且半年将大量的水已经打入了留守山河，依然我们看到在不远处有泾渭分明的一道线，一边是白色液体，一边是正常的河水。泵站工作人员告诉记者，大量白色污水已经不是第一次出现了。地方的那块那边有一个航站，这边还有一家单位，一两笔单位，地方的呢他的一里的也要放个上四次的，一般的都是干的几百级往上放。究竟是谁将白色废水排进了雨水管网呢？记者了解到，去年曾被推上风口浪尖的山田牛奶厂已经在今年8月初停止生产，生产线搬去了扬州。江宁开发区环保办的工作人员表示，白色污水可能是生活污水和工业污水的混合物。此前他们也曾经对太平沟沿线的工业企业进行过排查，并未发现有企业的工业废水是白色的，下一步将扩大排查范围，争取早日找出污染源。江苏城市频道为您报道。